我也穿色，正好让那胸口，那你在胸口能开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老王，这里是老公。我俩有一个比较重要的行程，就是去合生汇买袋子行蛋挞。今天出一个黑芝麻跟栗子的，这不是我的爱吗？咱们出门之前啊，整点水果填填肚子，然后补充一下 VC。Yes。这个是我那天在淘菜上买的，那爱媛城38号，就那个果冻橙，就最近挺火的，说是这38号要比普通的爱媛城要甜一些。我看人家拍视频都说这能直接榨汁，太神奇了。我看那淘菜上才3块多一斤就买了，而且这不是维 C 含量挺高的吗？也是这季节，才3块多，这么便宜。嗯。我上还跟我家楼下超市买，我记得我买俩就7块多。最逗的啊，气你一下，我当时还领了个券，然后才花不到1块钱、嗯、领了个什么新人券。你上回买了试过用吸管直接喝吗？没有，俺想试试。是吧，百忙专家。不行的话就让老公拿手挤。嗯，好会啊。好一个不行啊。他这已经、哎，这意思就是你挤吧。我们同事说要怎么吃呢，就给他在桌上搓搓，给他榨着汁儿，哎，手动榨汁儿。我给老公榨杯汁儿啊，今天贴心，狼的出上线儿。怎么了呢？你喝吧。哎，上来了上来了。就是差点肺活量，但是真的能吸。不管你们普通橙子能吸上来吗？就里边软嘟嘟的，其实都是果汁。虽然我吸不上来啊，我俩没出好，应该用那粗吸管。我们俩就找着细的，还是从酸奶上抠下来的，榨汁儿了，姐妹们。我吃了，你们就能看出那水有多饱满，这皮有多薄。这里边晶莹剔透了。不挤了不挤了，害怕。这水真足哎，开成那种酸酸甜甜的橙子。冬天我吃最多的水果就是橙子。这橙子美白吗？嗯，看把老公心动的，富含维 C。那淘菜的我可种草了，是淘宝吗？哎，别说啊，我觉得那特别适合你，就是老公特别喜欢线上买菜、买水果、买吃的。他现在推出了那个超级水果系列嘛，可以淘宝或者下载那淘特 APP， 然后搜索淘菜才不能下单了。他这个说是原产地直供，就跟那个大超市同一产区。主要是啊，它真的挺便宜的，取货也挺方便，就你头天下单，然后第二天就到了。最近还有那个什么双十一活动，这不要双十一了吗？嗯，啥也别说了，你去搜搜。这真榨汁儿，全榨裙子上。哇，好一个喷泉呀！哎呀，吓死我了！这水真足啊！听这声，水挺足的。这肯定能挤出来，就是我俩劲儿不够大。你们看见了吗？不愧果冻橙。累了。那俺俩就出门了。嗯。你们到了。看着这俩。那去合生汇终于把这个袋子行的蛋挞和拿破仑买回来。他们家叫什么？代天烘焙。嗯，他们家出了新品栗子黑芝麻。当时我给老狼发，老狼说这不都长您嘴里了吗？刻了老公的名字。对，去向狙击。先吃哪个？那个偏黑芝麻呗。好嘞，姐妹们别眨眼哟。还有馅儿呢，耐心可以。芝麻薯吗？不是，好像山药啊。好吃，融合的很好，巨细腻，但它又不是那种糊的黑芝麻香，那满嘴芝麻香，奶味也很浓郁。嗯，酥皮完全不腻，但它又很酥。哎，黑芝麻的必入，这东西就得现买现吃。
那皮还是酥的，你要隔夜了那皮就该塌了。这好吃的，这好吃的。来栗子了吧姐，这栗子开始没出呢，说等十分钟，我说嗯等得等这个栗子好像就栗子泥呗，就是这样，底下是正常的塔。哟，切着栗子吧。栗子泥有点甜，这个我很难爱，就跟栗子没什么关系。本来这蛋挞挺好吃的，但它这栗子泥吧太甜了，没什么栗子味儿了，都里边就两颗栗子，然后也提不起什么栗子的香味儿，只能说多了一些栗子的口感。这买这不如买原味塔。嗯，巧克力真的拿破仑，跟这磨刀呢。怎么扎嘴的？巧克力丸挺难的，这里边都是巧克力豆，然后那奶油是硬奶油，它有山核桃碎。嗯，这个奶油稍微有点腻，但是它整体还是可以，它没有我期待的好吃。跟价格相比的话，它算好吃的拿破仑啊。嗯，可是那太硬了，我吃着有点扎嘴。其实皮儿不是很酥，你不觉得吗？嗯，就是梗，所以扎。蔓越莓的，这据说新品。这蔓越莓的看着好像牛轧糖。你说完一会儿就让你扎一下，吃着蔓越莓的拿破仑，这里边料真的很足。诡异的组合。但我觉得这比巧克力的好吃，有瓜子仁儿。哟，我喜欢这款。你吃吃有点腻的时候，突然间多一股蔓越莓酸味儿。就是我可能更喜欢奶味儿，就刚才那个是巧克力味儿太重了。我更喜欢刚才巧克力那个，这个比刚才的皮儿其实是更好吃的。嗯，这上面是不是有什么焦糖那种东西？摸着就要比这个硬。然后这上面感觉用火烤，怀疑咱俩没买那个最好吃。嗯，马上接近尾声了，这个可好看，这值得咀嚼一次。你这珍珠我觉得可以悠着点儿。不，我就不就不，哎就不。你父亲我接着好了，挑战极限。珍珠吃了呀？啊啊！哇，哎呦，别有洞天，都我。我试图晚一点，说都我的了。真会呀，老狼，蛋皮儿都挖走了，而且珍珠还行哎，蛮 Q 弹的，黑糖味儿特别浓，嗯，有股焦糖味儿，还是您专业，神嘴，我一圈嚼不烂啊，啊，我都咽没了，这珍珠是用来嚼的吗？那不是直接吞的吗？这麻薯不就是珍珠？服了，笑不活了，家人们，这不就是珍珠吗？啊、这珍珠就是麻薯，麻薯就是珍珠，我等了。不过这蛋挞蛮好吃的，这就是那个麻薯里边的麻薯，没吃出来什么口感，没有珍珠那么弹，稍微糯一点吧。他家那塔真的太嫩了，塔心和这个塔皮很绝。嗯，而且那个味儿调的就，我觉得他们家就是被这种家居耽误的，耽误他家烘焙才是 YYDS。 知道我要说什么是吧？我现在嘴里还有那奶香味儿，就建议大家那个啊一口塞进去就很完美，这一口又糯又嫩又酥。你干活吧，别那么多表情了。真会呀，真会呀，这挺养生的，看着。好了好了，这是什么鲜蛋黄南瓜呢？我爱了鲜蛋黄，这你还没吃就能闻见一股咸香的味道，啊，稍微有一点点腥啊，但我觉得它不是那种让人恶心的腥，对，就是咸蛋黄香气的腥味。嗯，它是塔心跟这个融合的特别好。南瓜味倒是不太浓，也还行，回味有点南瓜那种奶甜的味道。咸蛋黄的质地就很南瓜泥，你知道你每次吃完他们家蛋挞，你回味就感觉从这儿发出来的那个奶香味儿，从腮发出来的，发腮了。吃完这儿，
你们吃过他家别的塔？给大家推荐一下。嗯，其实它都大同小异，就是在原味的基础上稍微变化。嗯，这里边啊，目前觉得南瓜那是最好吃的，栗泥那个一般。如果你是奔着栗子去的，就没必要了。拿破仑的话，我喜欢蔓越莓，我喜欢巧克力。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的话，记得一键三连哦。你以为这就结束了吗？那不能够，相声才刚刚开始。我说咱去乐茶看呀，哎，这不就来了？哇，绝了吧，姐妹们！哇，绝吧，绝了！看见芋泥就要芋泥那个。其实当时还有一个什么奶冻呢，我俩也挺想吃，下回有。哦耶，我俩还想录《英伦时光》他家所有潜水，有人想看吗？想看的话，扣个一，点个赞也行。花，哎，太阿姨了。因为我俩在电梯上聊呢，我说阿姨打那喷嚏个行，阿姨特指我妈啊，你听听啊，聊还得从高中聊起，说来话长了啊。我给我同学录语音，其实我是写作业时偷偷玩手机啊，不巧发语音时候跟我妈打喷嚏录下来了，只听那边喷嚏啊，啊，一模一样，跟我妈打喷嚏的声特别大。还说阿姨呢，说你这是吓人呢，打喷嚏呢。我略训一筹吧，我这小巫见大巫啊。结果我跟那屋听语音，听我妈的喷嚏乐抽过去，还是被发现玩手机了，实在是憋不住了，笑死我了。我妈说玩手机还这么猖狂，写作业唱歌。我比较喜欢写作业戴耳机听歌，我那天听歌听得很专注，就唱起来了。声很大，我俩老公是戴着耳机听歌，开到那种感觉世界只有我妈进来了，电报员进来了，一顿骂，然后把耳机一摘，啊，我妈说叫你叫半天了，小点声，小点声，我这电视都听见声，你还唱，你是写作业的吗？你给我打出去，真的。配合吗？你瞅这能好贴吗？它在这叉子呀，这不勺叉子吗？一样一个呀，一个勺叉子，还要怎么解释？是叉子，你要说它是叉子也是，要说勺也是。这奶油不错啊，草莓够酸的，还行吧，它淋了糖浆。想吃奶油就直说。我感觉手指这么一下就开了。多细呀、啊，好绝呀、啊，姐妹！嗯，爱了爱了，现在都照相不带我了。嗯，我乐茶芋泥，哎呀，这是有麻薯吗？怎么那么弹呀？感觉有点冰淇淋挖化当时那感觉了，好好吃。这奶香味好浓啊，这芋泥炸了，聚了个寂寞，兄弟姐妹们可以冲了，我觉得38还挺值的。嗯，有下回，但奶油和芋泥用的料都很好，蛋糕体也不干，其实这蛋糕体一般不能出色，我觉得上面挤的那几个都是奶油，挺好吃的，还有好多芋头颗粒，还有点甜，还行啊。完美收尾，说那本期视频到这就结束。